得利雅吹风机，高端大气上档次。恒温护发，采用加强电机，超大风力，机身尼龙材质，尽显高颜值。防滑手柄抓握舒适，5档自由调节，温度由你做主。水润护发，可拆式进风口，方便拆洗，加长加粗3C 电源线，可搭配多种出风口，百变造型随你做。热量均衡分布技术，安全防护，保障家人健康。得利雅吹风机，随心造型由你掌控。